资讯的重要。为什么呢？因为当年彰师大的教研所呢是从来没有办过甄试的，它是第1年办甄试。那我是一个不太会读书的人，可是呢我很会收集资料。所以呢我每天要考研究所之前，我就每天上网，去各大的大学的教研所去看他的最新消息是什么，包括研究他老师的研究领域是什么，他要考什么题目啊等等。就让我看到了这个彰师大概这第一年办这个甄选然后呢我就赶去报名，所以很少人知道这个讯息。我自己的生涯规划呢，我是希望能够继续往上读，就是继续进修。可是呢，我觉得念教育的人如果完全没有这个实务的教学理论经验的话，好像一直在这个象牙塔里面，好像不是办法，没有办法了解教育的现况。所以呢，那时候我就决定，我先去这个教书，找个地方教书，然后体验一下当老师的日子，以后再继续进修。他们就很严谨，你知道日本人都是很严谨的。我为什么发现这件事情？他们严谨到他们的服装，当然我们上班是全部都穿西装上班，就是比现在还不行一定要打领带然后这种还太休闲就是正式的正装这样子然后呢，连体育老师也是要穿西装上班，然后到学校里面再换，真的是这样子日本的学校就是这样的。然后到学校之后呢，要上体育课的时候才换体育服，然后还去上完之后再换回西装，非常的严谨然后呢，我第1个月上班的时候，我就发现那个电车上面的人都一直在看我，所以他们觉得我很奇怪，因为3、4月其实还很冷，对台湾的人来说那边还很冷，所以我就围一个围巾。可是呢，那个日本人很奇怪，他们就是这个季节大家穿什么衣服，就一定要跟大家穿一样。3月以后呢是没有人围围巾的，所以你围围巾，人家觉得你是一个很奇怪的人。去上课的时候呢，我的学生都完全不相信我会讲日文。因为他们很习惯老师就是要双声带，他们自己也是双声带，所以呢，一开始就叭叭叭跟我讲一段日文我就比如说我听不懂，真的听不懂，你跟我讲中文那学生中文是真的有进步了，因为他们会用他们所会的中文跟我沟通。可是呢，当他们发现我不会讲日文了，就开始用日文骂我了，然后就把我的字擦掉，对不对？当全班没有就骂他后来他就被我骂哭了，然后呢我就说好，不要再哭了，到厕所去洗把脸。然后呢，完了，我晚上就接到家长的电话，钟老师，请问你为什么叫我小孩去死？而且听说你还把他叫到厕所去揍一顿。原来那天我在骂他们的时候呢，就说了一大堆成语，其中一句就是说你们这样子乱七八糟，以后难道要像那个路有冻死骨一样吗？他们这一句话只听得懂死这个字。可是应该就是一个误解所以我在那边就发现，语言其实是虽然说我在教书的时候，他们希望我是全中文可是你跟学生如果有沟通的障碍，其实会遇到一些困难那在日本学校文化呢，有一个在老师间我觉得很奇怪的地方，就是我们要非常重伦理。所以呢，当这个国2班的导师的时候呢，那我们班的整洁秩序比赛是永远都不会得名的。为什么？因为我是最菜的。所以呢，那个整洁秩序一定要颁给那个最资深老师的班级。这是一个不成文的规定那可是我不会让学生不会知道这件事情，所以当时呢，我的学生呢很可怜就是他们永远都很认真的扫地，但永远都被我很认真的骂，因为他们永远跟老师要讲台。然后可是我又不可能告诉他们说，因为老师很菜，所以你们没骂人，好不好？不用再扫，所以我都还硬要，其实心很心疼，就还要鸡蛋里挑骨头，说你看，看这个缝隙有没有黑的？怎么可能得名呢？然后呢，隔天就有人带牙刷。不过这就是我自己教学的一个很大的感触，就是我们对学生来讲真的是很长远你不要觉得说你当时对他们做了一些很小的行为，或者是一些这个指导不会受到启发。也许那时候没有，可是真的隔了1年，我受到这个时候，其实我真的心中充满了感动充满了感动。很多人问我说，你在那边学习会不会有压力？那我觉得的确在读书这件事情上面，他们真的是非常用功，真的是胜我们太多。那为什么呢？因为他们的资源是非常的稀缺的，所以你要去争取到这资源，你要能够踏上北大或是清华这样子的学校，你必须要踩很多人的鲜血往上爬，所以他们必须要靠苦读死读来争取，所以清晨6点、5点，
在这种寒冷的，我那天去啊，我其实是要看那个景象，看什么景象？他们拿着英文的那个单字大声的在那边，因为他们大学毕业都要考过他们叫什么4、6级对不对？他们的英文考试，然后呢，他们的可能在口语方面不是那么强所以呢，他们就会加强，然后就大声的，你就看到真的大学生我们大学生5点在干嘛？还在夜游嘛，然后就夜唱、夜冲，对不对？然后他们真的就是会在那边念书那个情况真的很，我到现在回想起来，会觉得太不可思议了。就是那个洗手间呢，就是一间教室，然后呢，没有任何的什么马桶小有没有，就是你在那间教室里面任意的大小便。所以你在门口这里看到一坨一坨的东西，跟满地在流的尿液这样子，然后呢，老师请我真的没办法我真的没办法踏进去真的所以你看，2008年不是50年前不是20年前是2008年的时候，他们的教育环境当然他们好的已经非常好了，但是呢，他们的人的素质，或者是说他们的资源的这个贫富差距，他们除了经济上面有差距，他们在教育上面也是非常有差距的。你看，2008年的还有一些小孩子，他必须要在这样的环境去上学，那这是我亲眼所见的所以这是我在那边的一个体验，所以这个其实也是我们可以思考，或是我们可以去想一想，他让你在那边教书可以，用我们的课本也可以，可是很抱歉，这些书课本在送到孩子手上之前，全部这些东西全部要改掉，要拿掉。所以呢，我们2礼拜之前就要去报道，原因就是我们要像女工一样，就像教室里做，然后做成一排，然后就开始来第1页打开来，有出现中华民国，不是编辑大意都会写吗？民国100年什么的，糟糕，这个年代不存在，怎么办呢？第1个老师负责拿麦克笔划掉，第2个老师负责写上西元，因为没有民国，我们有些历史没有民国怎么办？对不对？第2个要看2012年、2011年，好，就像什么整本课本全部要改。那如果遇到整页是什么总统肖像的，就整个撕掉，或者是那个课本，我们的课本背后不是都有一个什么教育部统一的证书吗？那上面不是有国旗吗？怎么办呢？就剪掉太累了，我们很聪明，我们就拿贴纸校徽在那边这个上这些跟这个政治现象有关的事情。那没关系，你国2升国2的暑假，升高2的暑假呢，全部包机3台华航的飞机飞回来，一起上。所以我们叫做暑假返台授课，就是把那边撕掉的部分回来，全部要上。那它大概是一个小规模的学校。那我在那边学到最多的呢，就是慢活跟乐。因为东南亚人知道，在赤道那边他每天都很悠闲。就是呢，不管是学校的教职员工，还是路边的人，还是这边所有的面店的老板，就是你在那边做点的一碗面，大概半个钟头才会来这样。然后要让学生或学习者的具体的体验。就是你真实去体验那个过程当然这个体验呢，我觉得要比较广义来去思考。为什么呢？因为很多人去理解这个杜威的这个做中学类班读音的时候呢，都会说要亲身去做。可是其实如果你去看杜威的原点呢，他在民族学校与社会里面有讲到就是这个其实有时候是提供一个情境式的，是让他做经验的接轨。所以如果老师能够在上课，你能够讲得非常生动有趣。你能够像说故事一般的让学生进入到你的情境之中，这个也可以算是一种体验。所以课堂的体验式学习呢，不只是一定要去做。我们老师怎么可能有办法每一堂课都带学生去做？但是呢，你可以用你的话语，用你的这个案例的讨论，种种形式带学生进入那个情境，这其实也是一种体验。我们在那边举办很多，甚至我们还做了生命教育的东西，例如说我们让小3、小4人去养鸡，我们经常养真的鸡，而且那个鸡就是真的鸡从小鸡黄的小鸡，然后呢变成母鸡，对不对？然后呢，它会生蛋各位知道鸡会生蛋这件事吗？因为我是都市怂，你知道吗？然后哇，看到鸡生蛋就而且然后呢，这个它会，但是那个鸡生蛋就是没有种嘛，对不对？所以它不能够孵起来，所以我们还为了要让它们孵出小鸡，我们还去买一只公鸡，1只然后对付10只母鸡，然后呢，我们就真的在一堂课上面，学生真的亲眼看到那个蛋壳破掉，然后小鸡孵出来那个场景，哇，那学生都非常震撼，我也非常震撼，我吓到。然后小鸡都跑来跑去然后重点是呢，那小鸡慢慢长大，对不对？又变成母鸡，对不对？然后呢，可是公鸡只有1只然后他没有跟他交配，所以话就乱。第一个，我觉得体验学习呢，不只是用在综合活动领域，我认为它在所有的学科里面，
就是包括我们高中、国中、国小这个里面，其实都可以引入这个概念。现在我们10年国家在讲有效学习、适性辅导、多元平衡等等。那其中呢，这个有效学习呢，我觉得可以去引入这个体验学习的概念，让他去学。所以我目前有跟北京师范大学的一个教授呢，在做一个因为他们那边有钱，那我出人，他出钱那我们就在跟他合作，然后跟北京的几所学校在推这个。就是利用体验式的学习的方法来做语文的学习，因为我知道这样的一个白话文就是一般的现代文呢，我们大概传统的语文教学就是念，对不对然后呢分析结构，可是呢，如果我去上这门课呢，看见大海，看这题目就知道是接触这个自然世界的，那我呢可能就会用别的方法，我不能大家不真的去看到大海，而且很多在北京小孩真的没见过大海。那怎么办呢？我就带他们先去做风景明信片的这个分享，那个风景明信片有很多，那我就告诉他们说，你们从里面找一张你曾经去过的地方，最类似的、最相似的地方，然后呢让他们去讨论，让他们去分享，然后呢最后呢再找几位这个每一组里面再找一位跟大家做分享，然后这样子的经验连结呢，他们就很容易去理解他看见大海是什么感受，所以这一课我就上到。